环球网消息，据韩联社1月3日报道，韩国行政安全部3日发布的人口统计结果显示，截至2020年12月31日，韩国居民登记人口为5182万9023人，比上年同期减少20838人。这是韩国单年户籍登记人口首次出现减少。据韩联社报道，韩国去年出生27万5815人，同比减幅10.65%，创下历史最低值。相反，死亡30万7764人，同比增加3.1%，因此出现人口自然减少。值得注意的是，韩国60岁以上人口接近1/4，老龄化现象加剧。此外，韩国家庭户数大幅增加，首次突破900万，这与一人户家庭增多有关。